干什么啦？哦，等一下啊啊啊！等一下，救我，救我，救我！啊！为什么？哇，原来不止上面会掉，下面也会有危险。那千万不要往下挖，好恐怖！我要歇哦，我拿这个煤炭，没火把了。吃小白，你有木头了吗？有几根木棍，合成。我给你，给你一些原木。莫非是铁镐？有了有了，我自己生了一把铁镐，可以可以。哦，你是我们唯一拿铁镐的哦，不要再烧死了。你要给他这么大压力吗？不会不会，绝对不会，太巧了。好啊，对不起，我还以为有蜘蛛哎。铁镐，哒哒，不行，我因为我就被吓到。呜呜，有窟窿，我还是跟你们继续走吧，太可怕了，好笑。恐怖啊、哦！有个骷髅弓，有水，有骷髅，弄它，好多好多多那个，让它躲在了线里面。哇，太聪明了吧！呜、哦，它一直往后躲、哦。你会不会痛啊？没有，我都挡住了，但是打不到它。这是蜘蛛的神怪装吗？对。哦，不要靠住！有了，好可怕！躲在线里面真的很机车。啊，真的、啊！有了！哎、欸，躲在线里完全看不到哎、欸，好坏。要把这敲掉吗？好，都敲掉吧。火叉跟火把。哦，这个你这个材质有点改、欸，变得比较好看一些。野生怪哉的样子都不一样了、啊。你们有要这个吗？哪一个？这个。多挖都可以挖。好。啊，我也要去做个铁镐，去拿一下。刚刚的那个烧的在哪里啊？都熔炉吗？我们这边。哎、啊欸，走错了。被我骗到你是？什么？可恶！可恶！有了铁镐。啊，好多铁块。还有闻到僵尸的声音。闻到僵尸的声音。这样子，应该在上面吧？可是我们还没发现箱子呢，真可惜。对耶，有可能会有西瓜。啊，对对对，我们要西瓜。你们有要红石吗？啊，都挖都可以。哇，这边也有岩浆。哦，太邪恶了！这是米菲偷挖的。哪有？想要制造第二次传说？我是这种人吗？是，哇、哦！你看看你，你看看，米菲老司机就是不一样。好，下一集来宾我就不要告诉他们，看他们会不会踩下去。哦，好多僵尸。哦 no， 我们的出口附近好多僵尸。哦 no， 堵起来。可是却没有僵尸，奇怪、啊。哎、欸，我看得到你们名字，但我看不到你们的人呢、欸。真的吗？我在隔壁。哎、欸，哦，石镐不能挖红石，是苦力炮。哎、欸，铁镐可以用石镐，不是铁，这个叫什么？铁？哎、欸，可以。这个有点难打。哈，都是我的。哎、欸，别跑、啊！不行，戳死他！戳死他！他绕路了。啊 ！No！他们两个好，正在好激烈、啊。他在哪里啊？啊，我不知道，我一直听到有声音。哦，他在上面，把你的剑丢出去！哎，有了有了，他死了。哦，崩塌！历史，这也太刺激了。我这边好多哦。哦，这苦力怕一定有打喽，还会绕路、欸。更多怪物哦。我们还有插灯呢、欸。真的吗？我还有，有插旗。对啊。会，我刚刚放了一个闪现。啊！在哪里？不行，还好吗？原来他死了。哦，下面有一只苦力怕跟僵尸。哦，下面好多黄金哦。你为了黄金需要拿出来牺牲什么呢？就
哇！没事没事，哎，就不是还有还有还有，之前到底在哪？好可怕！为了黄金，你可以牺牲什么？小白的生命。他已经死过一次了。交易已经成立了。一层地哦，哇，又是岩浆哎。这有这么深吗？一下就碰到岩浆层。可以挖好黄金。Nice。我觉得岩浆好危险。你们这个洞窟是不是有鬼啊？我觉得玩起来不会快乐哎、欸，好恐怖哦！米贝，你确定这洞不是你设计的吗？你家人不在，是偷放怪？这里怎么会有一朵花啊？好可爱啊 ！Oh my god！ 啊，米菲都在人畜无害的地方，是不是？好痛哦！你没发现我刚刚都不跟你们一起走吗？哇哇，计划通哇！等下，雾气你后面有好多怪。哎呦呦！我要用盾牌慢慢挡走。砍死一只。等下，米菲，你砍我！真的？真的好邪恶！因为那把剑的关系嘛。说好的箱子呢？好多哦！哇，有箱子！哎，这哦，我看到了。哎，有鼓励帕，有鼓励帕。我喏。嗯，他把箱子炸了。我看到甜菜种子跟命名牌，没有什么用。拿不起来了，我想要命名牌，可是我把线丢给你好不好？好哇、哦。你捡个线。你们有食物吗？我要几个面包，西瓜种子。哦，你拿西瓜种子啊？给你，漂亮漂亮。给你，你去拿吧。我通通捡起来了。我身上已经太多东西了。啊，米菲很积极哦。来，这个面包给你。谢谢。刺激刺激刺激。紧张。我要把那个花岗岩看成苦力胖。这么害怕了。对呀、啊，颜色太像了，感觉快爆了。没有煤炭了、啊哦，粘住了，粘住了。我的头被蜘蛛丝粘住了。是米菲，我要快离开了。什么？给我过来！哎、欸，我发现米菲真的很容易吸引到苦力怕、欸。我不知道为什么，好怪哦。哎、欸，我走错路了、啊，对不起啊。哦，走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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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上面那个小木屋啊，之前就因为米菲的关系吸引到至少五只苦力怕，帮我们整地。哦哇哦！整地小高手，苦力怕吸引器。哎呦，你这边，哎呦，好坏哦！坏坏，随时都会掉下去呢。这也好恐怖哦！被炸的好，好可怕。哇，这洞窟是不是有刻意安排一些玄机啊？有啊有啊，只是趁你转弯过去就会掉下去之类的。你为什么要回头？你为什么要回头？哎、欸，好危险哦、喔！这到处都是岩浆啊！有水有水，安全。又一夸了，又一挖开了，又是岩浆，而且有巫婆。有巫婆啊！呼呼哈哈呼呼呼呼呼！跟他学魔法。马后修旧的。好，我砍死他了。然后我获得的奖励是一颗钻石矿，哇！矿，对，棒、哦！你 diamond， diamond， 我获得本季第一个发现钻石的成就，对，那务实真好。对，然后我身上有大概几十秒的中毒药水效果，没事就好，没事就好。哎，箱子，我发现箱子，赞哦。里面有金苹果、西瓜跟南瓜种子啊！完蛋！哇，金苹果！啊，这金苹果图案好漂亮哦，还不错哦。它终于看起来像苹果了，可能它苹果的贴图也有改过吧。蛮漂亮的，可以等一下给你们看。我要看，我要看。你看它长这样。哎、欸，好漂亮哦！
弄得像一颗真的金苹果啊！啊！请问你掉的是金苹果还是马铃薯呢？马铃薯。答对了，马铃薯可以做成薯条，好吃。金苹果我就拿走啦。不对吧？不对吧？就给你，丢给你，我没有空间放了。你走上来拿。我在下面的问一下哦，看到你们那就是悟性区间，那怎么上去？我会被包满了，是不是吸不起来？没关系，我拿就好。哎、欸，我有两个矿车，我拿了，在那里呢。哇，你绕了一圈哦，然后金苹果跟那个哇啊，你绕了一圈，然后我们两个都被丢在那里。哎、你看前面的那是枯宫，哪里有枯宫？哇，这好嗨哦！嗑药哎，好厉害哦！他今天心情不错啊，想说没有，终于没有遇到米菲了。哎、欸，等一下，悟性，你刚说什么？终于没有遇到米菲。你要说什么？说什么？欸、我不见了哦。我把它堵掉了，堵好堵满。我本来想要把它围起来。来吧，枯垢就是要交给米菲。嗯哼。哦，这样吗？在哪里啊？哎呦，枯宫哦！哎呦，哎呦，哎呦，我好像很会躲哦！哎呦，狙击手对决、啊！哎呦，为什么自己会中啊？两只，两只哦！一个在水里。哎呦，对对对，下面还有。打起来，打起来，打起来，打起来了！打起来，他们两只打起来了！哈哈哈！吸一下箭矢。我有枯宫保护着我，你看到吗？哦，他们两个感觉很差哎，一只射箭就超烂的。哎、欸，你怎么不继续射？有了有了，他来了来了来了！有有有，你看，他保护我，你看。哇哦！报仇啦！哇哦！但是哎、欸哦，死了！既然你赢了，那你就得死了。小僵尸！啊啊！呜呼！呜呼！他的目标是我！哇，快跑了！呜呼！呜呼！快打他！他死了！哦，僵尸来了，僵尸来了，留两只，两只！不要！我在吃。小心骷髅头！不要不要不要！我没有盾牌，我没有盾牌。有一只蝙蝠为我挡下一剑。你上面还有什么？你小心！我怎么会一直掉下来？走开！还可以还可以，没有苦力怕就好啊。这是蘑菇。好啦，我们 hold 住了这个情况。哎、欸，米菲，来我这里一下好吗？好，你在哪里？往里面走。真的啦，没有骗你，有三只苦力怕。真的假的？好，真的。苦力怕吸引机。Hello。好。啊。好。哦。我发现我刚刚把海苔都嗑光了。哇，里面好多苦力怕，不止三只。哈哈哈！我没事。太多了。太多了啦。哇，又是岩浆！哇，这里好大哦！我现在身怀巨款呢，我在想我是不是要先回去拿个食物。很害怕。嘿、okay, ，我身上有四颗钻石。哦。我打算先慢慢走回去，顺便去拿食物。谁想要嫁给悟星啊？他现在身上有很多钻石。哦，钻石的男人。对啊，是有钻石的男人哦。欸、不一定要钻石啊，拿个哦，我被黏住了。心动不如马上行动，电话，婚姻专线，帮你安排到0800-4，让你今天单身，明天已婚。还真的嘞，我觉得小白好适合去卖这个。啊！我没有，讲错话了哈。哈哈哈哈哈！米菲，这只狗狗超激动的，我搞不到它，我笑到黄水抖。哇，上面好像很刺激呢。等一下，挖挖多一点铁。等一下，我先做个东西好不好？我现在好困。米菲，好可怕、啊！
有声音，我现在好害怕。等一下，铁矿是什么？哦，有了，有了。铁矿是什么呢？哦，哎、不是这样吗？盾牌怎么做？盾牌怎么做？上面摆一颗铁锭。是这样吗 ？Yes。做错了帆，哦，刚刚做错了帆船。你坐船你要在地底逛跟游泳吗？我的天，我严重担心我们食物会不足呢。你们食物还够吗？够啊，你要吃海带干吃到饱。好哦，而且我们好像没有找到马鞍呢、啊欸、对耶。但是听说马鞍是不是现在可以做、啊、可以吗？现在可以吗？好像可以，上次好像有听人说可以做马鞍，可是要皮革吧？我们也要去杀一些牛。好，我来找找怎么去的路哦。这边吗？嗯，这个铁锭放。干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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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？我走的太深入了，好多怪，快快跑！不要这么深入，出来一点，再深入一点。我要回去了，回去一趟。我也要回去，回去的路在哪？对啊，我迷路了，天哪！我来去接你们哦，如果我赶得上的话。我们怎么来的？跟着火把走。嗯、哦，跟着火把走。对，但是我刚火把左右都查哎、欸。对，乱查。Oh no！ 哎、欸，是这里吗？哎、欸、哎、欸、对哎哎、欸，所以只有我被框在里面。哎、欸、哎、啊欸，那再来往上呢？嗯，哪里呢？是这里吗？哦，欸、我看到你们了。这边是黑的哦，看到乌星了。不行，刚好自己下来的。我们原来有这么下面啊、哦？对，因为我们上上下下左右左右 B A。哦哦，这里有朵花。美牙飞拳。嘣！我不下。哦，蜘蛛声音又有黄金，然后冲啊！哇、哦！哇！好啦，这样就应该知道怎么走。咦、哎？你非得少铺了几个楼梯哦？好，这里吗？不是，是这里。你这上面那个还放反了。哈哈为什么？米菲功法来，快点，快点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为什么？绝对会让你卡住的楼梯。啊、右转右转，哎，对、欸、对对对对对，耶、yeah 哦！好，有了有了，有，呜呜，可以可以可以。我觉得爬楼梯比下楼梯还要困难一点，蛮困难。转几圈，要跳一下。喂，啊，终于回家了。哎、欸，你们看一下，钻石贴土也不一样的呢。哎呦，有哎、欸，这感觉像透。比较透明吗？哦，透透的感觉呢。钻、啊、石、啊、红石粉也，哎、欸，这是红石粉哦，它现在叫红石粉，变成红石粉了。我帮 你做一个床，哎、欸，不对啊，它也不需要床。我们是缺什么？羊毛？铁羊毛铁装吧？我们铁挖的够多吗？哎、欸，高炉的速度比较快，是不是？对，它烧矿比较快一点。哦，我嗯。有感觉到，嗯，拆拆看，些许。那我们每个人凑最基础的装备，然后出去找牛。哎、欸，好消息，我有一颗马铃薯。哇！我刚丢给你的。我还是有一颗马铃薯。耶、yeah ！我们可以种，可以种马铃薯啊！我是那个湖中的那个马铃薯女神哎、欸。真的啊、你要的是这个马铃薯还是金苹果呢？所以你把马铃薯收藏在大海里哦。哦，对啊，它不会烂掉哦。泡水的马铃薯，泡水，很好吃哦。你是要泡伏特加吗？我们有几个铁矿啊？两个。等一下，我们是不是有些在烧的没有拿上来啊？哦，地底下吗？哎、哦欸，对耶。哎呦，我去看看。哎、欸，对，还有西瓜跟南瓜要种吗？要。OK。去看一下我的铁矿。我们的铁锭大概每个人只能做鞋子，要做鞋子还是帽子啊？铁锭哦，金锭在这。
噔噔噔噔噔，剩三个铁锭而已。好像我刚挖了一堆铁锭。啊，苦力胖。对。烟熏炉可以烟熏铁锭吗？你觉得呢？哎，烟熏炉是什么？好像是食物类的吗？对，煮食物的。哦，它只能煮食物。我想说，烟熏铁锭它会变成有培根味的铁锭吗？哎，感觉很好吃哎。是哦，然后就会变成 pig iron， 生铁。啊，哦对，我要做那个，我突然就忘了。哪个？矿车。矿车，我们刚刚不是已经拿了很多回来吗？啊啊，铁轨啦，铁轨，我要把这里改成铁轨路。好。哎呦哎呦，它怎么变这样？嗯。怎么会这样？怎样？这个好奇怪啊！发生什么事？哪个好奇怪？哇！为什么？这样要怎么撸啊？变这样不行。我怎么变成一个？你看，我怎么变这样啊？这个叫无限回圈啊！我不小心做了两个无限回圈，这样。没有啦。我想要。哦，你是想要怎样？我想要直的啊。你要双线道吗？嗯，对。那你要先铺好一条，再铺另外一条。哦，它不能一起铺哦。不然你就会无限回圈啦、啊。哦。OK， 种好了。原来是这样啊！铁轨不够了。没了啊，那就以后再说。那晚一点再下去，下面还有。对啊，米菲，你网页还开着吗？要不要来查查看安要怎么做啊？安，好，马安，马安。哦，我们有53个铁，哇、哦，好多哦，超多。这样我们可以做两套装备以上，三个皮革，一个线，一个铁。三个皮革，那好吧，我们睡个觉，然后明天我们去找一些牛。嗯哼，好，卖种子，一直都想要往内陆发展，往内库发展，对，才不会想说这个都只是看到裤子而已，你都不晓得里面到底穿什么。原来你好奇里面的东西吗？是哦，那你有没有想要更深入一点呢？啊，不用了，你跟小白深入就好了。What？ 欸，高炉不能烤食物，不行啊、欸、还是要用烟熏炉。对，烟熏炉用来食物的，高炉是处理矿物的。他现在开始这样子会分，那炉子呢？一般的那种，都是就是通用啊，但是速度慢一点。就慢了点哦。哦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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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他现在睡觉要一个人睡还是？哎、全部都要睡。对，还是跟以前一样。要大家一起睡。Okay. 哦，我有烤羊肉了。这么多铁，那我们做一个人，大家来铁装加裤子吗？好像可以，应该够。一个人要几个？24个？应该做不了三套啦，所以我想说衣服加裤子，七加八十五个。所以一个人有人可以穿钻石鞋，奢侈，超奢侈，太奢侈了。好啦，出穿铁装就好了。那我做一个铁质胸甲，噔噔噔。这钻石应该是拿来做钻石镐吧？这样才可以挖黑曜石。哎、哦欸，不够。先放着好了。啊，对，然后做铁剑好了，我不想再拿时间了。噔噔噔，啊。
你有穿裤子吗，小白？穿了。啊，真是好宝宝。原来是我没有穿吗？米菲没穿。有啊，米菲有穿啊，有穿就好。哇，带点石头。哦，铁是马铠耶，可以骑马。对呀。然后食物有够齁。嗯哼，嗯，我这边剩一个海带干。这个箱子里面还有六个面包，可以拿一下。苹果你拿一下好了。有苹果哎、欸。苹果要拿哦。都拿吧。吃掉它就没有了。嗯。可是苹果可以拿来干嘛、嗯？好像也不能干嘛。果金苹果。啊，也不能拿来榨果汁，不是玩模组。哦，对啊。好、哦，我把西瓜养大了。把西瓜养大，大西瓜、嗯。那你要戴在头上吗 ？No。No。No。我的天！我想到我们带床出门好了，因为我们可能要来个远征吧，夜宿。对啊。哦，夜宿之旅。怕赶不回来。来来来来，大家准备好，准备出门了。好，我的孩子们还没长大。我去拿我粉红色的床床。啊！坏小孩！没有没有，迫不及待想要扑向你的怀抱。这么急着想长出来？太有爱了吧！对，我发现我弄错了、欸，这一排不对。哎呀，没关系，我们多了一颗南瓜，就有四个种子。好、哦，这样应该可以了。对，就有鸡。鸡，有鸡也要吸引它过来吗？把它关起来之类的。可好，它可以下蛋。拿种子吗？种子。我看一下、哦，鸡在哪？哪一个是熟的、啊？我这边有小麦种子哎。哇，这个熟了。颜色最浅的。有。哈。咕咕咕。冲啊！哎呦啊！我把我的地踩坏了。哦，鸡还是一样没变。好像有变，又好像没变。他是屁股变大了，他怀孕了。哦，母鸡妈妈。对对对。他为什么不跟小白走啊？有人 ，Follow me, I'm your daddy. Quickly. 为什么啊？为什么我手上拿鸡就不行？还是因为长相的关系？那换我，换我，来来来。难不成现在有改吗？没有吗？好、哦，他会辨识长相吗？哎、欸，鸡怎么那么这么邪恶？我有，我有，我有。哦，好，试试看。Hello， 他是不是很混乱？因为每个人都看着他，他不知道跟谁。Okay, 他看起来非常的讨厌我们三个。还手上有食物也不要，推的。是不是有改？这是鸡的鸡的屁股好大、啊，你是吃肥啦？那个熟了可以拿来做肯德基。真的，他怎么不会跟着我？哎哎哎，奇怪。哎、欸、哎、欸，还是他不吃种子啊、欸？他现在吃那个比较高档价的牛排，是不是？对，他要吃小白，小白去吧。Woof woof， 快点！他没反应。不欸、真的、欸，他不吃，他不吃小麦，不然我们拿鸡肉好不好？好。他会先吓跑。那我们就杀了他吧，这样就可以有鸡肉了。哎、欸，他真的不会，对他不会理人呢、欸啊？为什么啊？还是拿绳子勾他？绳子要史莱姆球哦，钓竿也行。钓竿，钓竿，好好好，钓竿怎么做？这样。钓竿。钓竿怎么做？钓竿要三两条线跟三木棍。线三个木，5、6。五。哎，不是这样做哎。三个木棍摆斜的啊。哦，有了有了，好好好。来哪里？走出来。来隐藏物。哎、欸，酸蛋了！哦，快来，上来！再勾，再勾，再勾，再勾！它不会断掉吗？不会啊，因为你勾它产生一个拉力。你拉它，它会弹过去吗？会吗？哇，你这只鸡怎么那么肥啊？怎么勾都不会动哎、欸！我的天哪、啊！哎、欸，我的身材断掉了，是怎样？太远了啦、哦，你要勾。怎么这么有？钓金游戏有没有？喂，
你会勾吗？你右键收线，收线它应该对，你要它往前，你要收线它才会有那个牵引。对啊，它掉不起来，它好肥哦。对啊。这样子放好了拉吗？因为把它拉一格高啊。哎、欸，哇，它还会给我脱钩哎，太强了吧！晋级的小鸡。会。我勾不到它。这可以掉起来。嘿。哎、欸，它太重啊。哦呦呦呦，上来了！乖，我们就三个人搞不定一只鸡。问题是，我们还要天哪！哎，这才是最……哎呦，掉个快掉了！傻眼！哎，我们三个把它推倒了。哎呦，他挤进去了，挤进去了，他扛下去了。OK OK。来，可以可以。伟大任务，伟大任务！为了搞一只鸡，哒哒，好了，我们赶快去找牛吧。我知道往哪里走。Okay?